看没有，一颗鱼鳞都没有，就这些都没有鱼鳞。那个，这都是平常去鱼了，对往那背这点拍了。好，哦，你看这边鱼鳞哈，这里没鱼鳞噻，都打干净了。那个苦蛋这就带出去了吗？没有。苦蛋不会破噻，不，你看这苦蛋，你看这开背开得多好是吧？这苦蛋，这好的是吧？它挨着骨头，你看到一直到尾，挨着骨头头的，好，你打开我去试一下。好，这个这是破鱼的时候，这个位置是最不好去。哎，对，这个位置最不好。这会有一点。那个背，这个鱼小是不是会有一点呢？大鱼好像还是还好。你看这个背也打开了，刚好在骨头上，你看多好了。好，这骨蛋旁边的。